从去年开始，我们有讲过的蝙蝠侠系列的偏小一点的产品还是比较多的，包含了像电影主题、漫画，还有呢我个人非常喜欢的游戏题材。乐子是小熊二大，各位老铁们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期摩尔牌奇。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下由 InArt Action 出品的，同样是阿卡姆起源的蝙蝠侠可动任务战损的版本。盒子方面不多说了啊，和之前那个正常版的话相同的规格啊，同样都是这样一个横向的包装，这是游戏中那种风雪萧瑟的那种质感。主体上最基础的一些设计和之前都是相同的，比如说身形还有高度方面，18厘米左右基本的头雕配置，这种比较厚重的装甲。还有呢，层次感的一个体现，不同之处呢，主要在于表面的做旧效果。直观去对比的话，常态造型下更侧重光滑的那种质感，做旧处理上，我个人觉得是不错的。这里在前胸部分尤为明显啊，弹痕、弹孔、裂痕的一个体现。除了这些大块的伤痕以外呢，遍布于全身的还有密密麻麻的这种银色的刮痕，呈现上还是比较细致的。像是金属摩擦之后遗留下的痕迹，能给你带来更多的这种金属的质感。在这样一个大小下，我个人觉得是不错的，和正常版本是有明显的区分我自己觉得还是比较喜欢。然后身后大块这个披风部分啊，基础的地方也和正常版本一样，布料材质来讲具有一定弹性，比较轻薄啊。肩部呢是拿褶的设计，垂感不错，两侧也带有铁丝。方面去凹一些动态动感的形象，区别呢就在于战损版本会有一些破洞或者刮痕，下摆部分呢也用了一个不规则的方式，看着更惨更破旧一些。当然这个在下摆部分如果能再结合一些类似于脏污的刻画那可能会有一个更好的质感。两颗头，一个平静脸，一个是愤怒造型。肌肤的刻画同样比较出彩啊，龇牙的愤怒头，牙齿的展示是很鲜明的，鼻孔的部分也有刻画出来没有说很马虎的直接就是切一个这个黑色过去两颗头也做出了不同程度的破口或者伤痕效果，愤怒头的这个下巴会更惨烈一些额外多出一道。伤口的质感或者说呈现来讲，在这样一个小尺寸上，我自己觉得还是不错的。头盔表面呢也和身体一样，会有一些这种银色的刮痕。当然，因为这个头雕实际的体积比较小它这个眼球部分可能肉眼去看的话不是那么鲜明。瞳孔处的话，放大来看还是有做出一定的刻画，这个你要对着光源去看的话更加明显。除此以外的话，战损版本另一个亮点就是手臂部分是做出了游戏中电击拳套的一个设计对应在臂甲还有手型像是电击器一样的造型，额外两侧呢也有这个类似于电缆的连接，软胶的材质，而且长度上呢是有预留空间，手腕转动的时候不会有什么影响，更换手型的时候把这个两侧拔出就可以了。整体而言的话，和之前一样能够去体现游戏造型下那种厚重感，从胸甲腿甲再到类似于内部的那种仿照布艺的一个褶皱，这个体现的都不错。而且在这种做旧效果的加持下呢，它表面的看点实际上是更加丰富，和正常版本是呈现了不同的一个效果。这个就看个人的喜好了，一个是刚刚在游戏中登场另一个呢就是空中爬滚打身经百战一些然后就是主体这个可动部分这里呢就不太多的跟大家去介绍了。个人的体验来讲，还是和之前一样，像是头部的幅度空间呢，腰部包括它这个两臂的上抬幅度，手肘的弯曲还有腿部呢，因为利用了这个下拉关节，所以也会有更大的摆动幅度。前胸部的话，受限于这个胸甲造型的影响两臂向中心环抱的这个幅度会小一些。但是呢，作为一个重甲的造型来讲，我个人觉得它还是有兼顾到一体性和这个可动的。体验下来的话，一些大魄力的造型蹲姿还是能够去呈现。也因为它本身比较厚重的这个设计呢，所以在手感的体验上也会更加扎实一些。配件部分的话，
闪电特效键对应这个握拳的手型直接连接就可以。安装好之后，这个雷电特效还是比较显眼的啊，通透的程度也蛮好。如果你打一点光去看的话，它会有一个比较强烈那种蓝色。当然，在安装上呢，基本就是靠着这个材质本身的这个力道夹在这个手腕处的。未来如果再做类似的特效键的话，我个人觉得可以再适当增强一定的限位。然后呢，就是手型部分啊，一共4枚，关节处也有刻画出那种类似于电阻的那个细节。重点要说这个带有握柄和类似于绞盘、转盘的这个手型啊，这里因为它是一个塑料材质啊，所以在替换安装的时候，尽量抓这个手部去插把啊，不要拽着这个前端，以免折断。比较大一点的武器配件。发射滑索的轨道枪，实际是由3部分组成的啊。前方这个钩爪，中心连接的铁丝，后端的这个枪械，造型刻画蛮不错的啊。细节上其实做出了一定分色，主要呢就是这种金属色，还有呢类似于气罐的这种仪表盘，可以实现一个发射瞬间那种动态的展示。然后呢就是一定会有的蝙蝠标。分别是常态的这个正常蝙蝠标，中心带有蓝色的遥控蝙蝠标，这个就夸张一点的，就其实不是很像蝙蝠了，这个声纳的蝙蝠标，透明地台以及支架，这个就不必多说了啊，为蝙蝠侠提供更多的腾空展示。大家实际上手之后啊，可以把这个螺丝再适当加固一些，让它在空中有一个更稳定的展示效果。腾空起来的话，还要讲一下它这个披风部分啊，我自己是很喜欢这个设计的。因为一般来讲，这种披风的话，静态和动态只能兼顾一个，它这个设计的，我觉得还是比较易于上手的。本身布料垂感不错，张开的话又很轻盈，做一些拉伸起来呀，像腾空飞起来造型也是 OK 的。实际上手的一个简单体验啊，这款呢，虽然说基本的一些设计呢和正常版本都是相同的。但是表面的这种涂装啊，还有做旧上，还是能带来一个不同的观感。配件配置上呢，算是对这个形象的一个补全。呼声比较高的这个电击拳套也是我最喜欢的这款产品的一个设计。结合着特效键，可以去摆出更加有张力的一些造型和不同的动作，搭配上愤怒的这个呲牙造型、搏斗的那个场景。整体观感而言的话，还是在可动和一体性上做到了比较好的兼顾。未来的话，就阿卡姆这个游戏线的话，能出的角色还很多啊。我个人是期待能再做一些反派，和现有的产品能够做出更多的那种互动，也就互殴啊或者打斗的那种造型。还可以做它那个更加魁梧和厚重一些的热能那个造型啊。总之，还是希望能把游戏线再去挖掘一下，推出更多有趣的角色。然后呢，这一期呢就分享到这里了，喜欢朋友们记得一键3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